婚姻不只是两个人的事情，要融入新的家庭环境，嫁错了人只会浪费爱情，苦了自己。这四种家庭女人千万不要嫁。一，丈夫是个妈宝男。现如今我们都知道，男人都具有一颗大男子主义，他们总是希望自己的女人会对自己百依百顺，不管自己做错什么事情也好，但是他们总会希望自己的女人能够去理解他们，让他们每天下班的时候回到家都能够希望自己的女人给他们一个深深的拥抱。当然，让他们往西他们绝不敢往东，让他们打击他们绝不敢撵狗。这就是一个具有大男子主义的男人。但是现在也有很多男人，他们都是属于妈宝型的，因为不管他们的母亲说什么，他们都会选择去相信，不管自己到多大岁数，他们仍然会相信自己的母亲。所以这种妈宝型的男人，我们一定不能够嫁给他，因为当你嫁给他的时候，他也会帮着他的父母去指责你，根本就不会考虑你的感受。二，公公婆婆有不良嗜好。现如今我们有很多人知道，人没有十全十美的，没有哪个人能做到非常完美。所以当你嫁到一个家庭当中，如果你的公公婆婆他们有不良嗜好，你就会发现这种家庭你一分钟都待不下去。有的家庭当中，公公婆婆他们总会在你面前秀恩爱，虽然我们也觉得秀恩爱根本没有什么的，但是你必定是在儿媳妇面前表现出来，这会让儿媳妇觉得你根本就不尊重她。也像别人常说的，你们就是老不正经的一对夫妻。所以像这样的家庭我们也不要嫁进去，因为当你嫁进去的时候，他们总会有很多不良嗜好，同时也会把你的老公带成这个样子，让你们一家都会在别人看来都是不正经的，总是会说三道四。三，兄弟特别多。我们都知道过去的父母都非常能生，因为过去没有计划生育，他们都会生六七个七八个兄弟姐妹。所以我们现在女人在选择自己的另一半的时候，一定不要找那些家里面兄弟姐妹特别多的家庭，因为当你加入这种家庭当中，你就会觉得你根本就不幸福，因为你的老公兄弟特别多，他们的父母不可能把他们所有的东西都拿出来给你们，因为他们也要为自己的小儿子们精心打算一下，因为他们还要给自己的小儿子介绍对象，为他们买车子买房子。所以当你加入这种家庭当中，你就会觉得每个人都是自私的，他们总会为自己的利益而去做一些伤天害理的事情。但是当你加入到一个独生子家庭当中，你就会发现你的日子过得非常幸福。四，不和睦的家庭。其实我们每个女人在选择婚姻的时候都渴望得到一份安全感，如果一个男人不爱你了，就算你嫁给他，事后为他做了很多事，他也会对你不理不睬。所以我们现在的女人在选择另一半的时候，一定要通过判断他的家庭到底合不合睦。如果一家人的感情都相处得不融洽，他们也不会因为你的到来而使家庭当中的关系发生变化。如果当你加入这段家庭当中，你会发现他们的关系很不融洽，你每天都会因为一些小事而去争吵，闹得彼此之间的感情非常冷淡，也会使你和你老公之间的感情发生变化。所以我们女人一定不要选择加入这种家庭当中。婚姻中只有爱情是远远不够的，融入什么样的新家，关系到你们婚姻是否会幸福。